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到 KS 看股。今天是12月24号，2024年啊，所以今天就是很闷的一天了啊。那个财政预算暂时啊还没有刺激到这个股市啊，说股市还是在那边啊，怎么讲啦啊？flat 啦，啊，平平的啦，平平的。OK，动力股也不多，今天啊，有一些新闻啊，有一些新闻啊，至少有点机会啦，有一些新闻有点机会了。动力股还有一些可以看看今天啦。OK。首先，我们看看免救声明。请注意，本人并非专业交易员或顾问，分享个人的交易过程仅为娱乐目的。本视频中包含的任何意见、报道、研究、分析、价格或其他信息均为个人观点，并非投资建议。对于因采用视频中的信息直接或间接导致财产或资产的任何损失，本人将不负担任何责任。外汇、指数、股票、期货、商品、能源、贵金属等交易具有高风险，请您投资前妥善研究评估，并请根据您的交易需求寻求专业财务顾问的建议。OK，看看国际怎么样先。马股1632。可以跌了9.3点，哎，早上还 OK 哦，9.3点，0.567点呐，0.5678线，新加坡掉了上了0.1348线，香港掉了1.3038线，韩国掉了0.7158线，日本上了0.1018线，泰国掉了0.6508线，中国 FTSE 掉了0.9788线，中国 SSE。掉了0.6828%，中国 SSE 掉了1.2738%，就中国开始又跌了。澳洲掉了0.1188%，台湾掉了0.6108%，印度尼西亚掉了0.1868%。今天亚洲落了，OK，我们看欧洲，英国上了0.832%，普西德国 DAX 上了0.687%，有小小动力。我们看昨天晚上。美国 Dow Jones 掉了0.9558%，MISC 掉了0.3018%，S&P 掉了0.9198%，Nasdaq 掉了1.5968%啊，那时候开始有点回调了。OK， 啊哇，终于越来越强啊，4423啊，OK， Brent 油76有点动力，原油71.98有点动力了啊。现在可能啊，听到消息，可能这个啊以色列啊接近要反击了，但是他讲他是不会炸那些油田那些了啊，OK。金27249了 ，OK， 银34还是 OK 哦，金跟银还是 OK。OK， 我们看美金4.35了，蛮强。OK， 我们看以比特币掉回去66000了，还在那边啊调了啊，以太坊2512了，说没还没有搭的，通突破那些还没有发生啊。OK， 我们看马股。OK， 1632掉了9.3点啦，今天啦，哇，交易量也非常小啦，2.654个 billion 啦。OK， 今天7.30，上升股3.12，下跌股7.12啦，没有变，就是5.14，没有啊交易的9.64啦。OK， 今天这边也热量图也没有东西看，YTL power 大跌啊 ，OK，IOIPG 啊也大跌，这些什么？这些房产 ，OK， 房产股也不是很稳。OK， 我们看板块，工业哇，建筑掉了1.04，消费掉了0.53，能源掉了0.32，金融掉了0.56，医疗掉了0.1，工业掉了0.81，中资掉了0.11，房产掉了1.16，率掉了0.02，科技上掉了0.87，电信上了0.48。运输掉了0.41，工业掉了0.865，今天不好了哈，今天 market 很不好了 ，OK， 现在还有一点哦，有一点这样子掉下来了，我这个趋势啊跟你讲了啊，它有一个趋势啊哦，这样子是一个下跌的趋势啊，然后是它开始有点跌破了啊，跌破了有可能会会掉到来这边，你量一量这个趋势啊，量一量它的。目标可能在这个通道底了哈，它开始要跌破，没讲包了啊，但是暂时看它的走势是，它看它的红色动力，看它 RSI 往下跑啊，暂时哦它是跌下来的，%会比较多了 ，OK， 看 A 是 market，
A market 还在 flat 啦，平平啦，啊，0.31上了，啊，中盘哦，中盘开始掉转弯了啊，转弯了啊，昨天一个没有方向了，就一个多G，今天一个哦一个反方向了，就是一个 U 灯啦，我们啊看到的转中讲是一个 U 灯啦，这个是 evening star 啦，然后啊黄昏之星啦，是不好的东西啦啊 ，OK 很 romantic 啦，黄昏之星啊，但是在股市是不好啦 ，OK 啊。OK， 小盘也是嘛，又好像要往下跌了啦，掉了0.29，中盘掉了0.6 ，OK， 看建筑 ，OK 啊，建筑差不多到通到顶了啊，可能会回调了 ，OK， 回调下来 ，OK， 啊，因为它差不多到通到顶了啊，它也是有一个珍珠啦啊，有一个珍珠，你看啊、哦，也是一个好像 U 灯的方向啦 ，OK， 它有一个珍珠，然后一个转方向的，啊，这边啦、啊。啊，这个牛开始输了啦哈，现在今天就确认一下了哈，确认它牛是暂时它是输了 ，OK。我们看其他的板块比较跌到比较严重的房产啊 ，OK， 房产 OK， 房产哦，这个就高一点点啊，但是你看啊，它的 RSI 是没有做高啊，它是有个背离的这边啊 ，OK， 啊，做了更高的高 ，RSI 没有做更高的高啦，它是有一个背离的，所以有可能会。不是讲会大跌了，有点小回调下来了 ，OK， 有点回调下来 ，OK， 可能会跌到更低，我们要看呐、啊，我们要看它能不能撑这个1077，撑得稳还 OK， 撑不稳你要小心啊，但是不是很好看了啊，有utility也是跟住了啊，然后utility开始啊，工业啊要下来了啦啊，你要小心啊 ，OK， 我们看 Facebook， 今天今天我们把温习饿都要睡觉了啊。对 ，Matrix。那降高了不要追了啦 ，Matrix。哇，银行目标最高的目标就过了，哦，要到最高的目标了啦，不想不可以追了，我是不会追了，很高了啊。哎，掉跌黑脸书的，哦，黑脸书的咯，哦，要跌咯，我看啊，这个啊，不要乱来咯 ，OK， 哼 ，OK， 他起了啦啊，他已经冲了的啦啊，现在他做黑做头肩了啦啊，不要乱去追了啊，哦，这个是他的肩呐、啊，这边，哦，现在他顶住，暂时撑住在那个肩那边啦、啊，啊，暂时啊。Okay, 但是不好啦啊，它有这样的模式，通常投资者会小心啦啊，尤其是大集团啦啊。OK， 打不波动吗？这个打不波动，这个黑点出的哦，你看清楚一点哦，不是打不波动了啊，你要小心，这个是有点小小打不波动，但是跌下来你是很够力了啊、哦。OK， 投简啊 ，First time 输案。第一次玩 crypto， 天德德律师有赚到一点啊，给、okay, 恭喜你啦啊 ！Stop with momentum October 24 PLB Engineering Headstart Industry， Harlan KLC Spinner 啊 ，OK，RCE on the uptrend。我、哦、RCE 它在通道了啊，但是不要在通道顶买了啊，记得了 OK， 哦，但是也很高了啊。武沙那天都有新闻讲，他第三个季度不好了。你看这些今天这几天的量哦，你看的量双顶要小心了啊！哦，他这个跑不到来了，看来他创造怎样？我跟你讲，很多时候呢，他突破他冲不到这个，他会在这边转弯啊、哦，就是双，他会做双顶出来哦，你要小心哦。看来这个很可能会中双顶了 ，OK， 很可能会中双顶了啊、哦、，OK， 跌破这个。哦，9.12你要很小心了咯、哦 okay、你知道新闻已经讲了啦，那天啦、啊、讲乌沙它的交易量跌了一点，你看现在2点多 billion， 我跟你讲那个故事，卖苹果那个故事你还记得吗？你再思考一下那个故事啊、哦、现在的苹果越卖越少了，你要知道啊，你天天看到的量啊 ,me boring 啊 ,be or do, 啊 ,be or do, 我跟你讲了的啦，那天啊 ,key markers,Daily, Key Markets, Oh no 啊 ，Gold
condo 又鸡肉又吃香蕉，YDL 啊，还要看 YDL 咩？我跟你讲了很久了哦，YDL power 了哦，好，嘣嘣嘣，好，开始是这样子跌，我跟你讲啊，开始是这样子跌哦，OK，哦，现在跌到这样子跌，证明它越跌越快啦，你要知道啦啊，OK，所以啊，红色重点没有啦，这个，哦，这个，我跟你讲，早你已经这个双顶就被你早要放了的啦，所以你会看图，你会看到危险情，而且机会。机会危险啊，历史跟啊亲戚跟历史，你看到是四样东西，看到是这样子，你知道你在玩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早都这个已经不能了了，跟你讲很久了啦。OK， 板块也讲不，板块也不能啊，输啊。然后他又有那个 case 那个项目啊，在这个学校安装这个 internet 那个项目又有问题嘞，又被调查嘞，说不好了啊。OK，Y D L 啊，那个是 Y D L power 啊，真是啊，对 ，Y D L power 有两个有关系啦啊。L F E 获得8100万令吉总承包商合同。L F E Corp B H D 已接受 Punjab City Development S D N B H D 授予的价值8171万令吉的中标书，成为主要建筑工程的总承包商，为期32个月。给了超卖了啦哦，最好现在不好买了啊，跌一点点在。这个呢，他又拿到项目的时候又炒多一次了啊。很少会发生这样子，大炒一轮就跌下来又再炒了，但是有时会发生啊。但是你不要次次都以为会发生啊，你这样子 box 次几八次你是失败了，跟你讲了啊。OK 啊 ，OK 这个最好回调下来才进了啊，超买了啊。OK， 最好了，我不讲不会起啊，如果这起就，我觉得不是追进去就很危险了。OK。由于消费支出下降，株连股份季度利润创2017年上市以来新低。株连，哦，一直在跌了，这个没有东西讲了啊。Okay. 泛泰第二季度净利润因国内销售额下降和外汇损失下降27%。Okay, 上一年250 million 收入，现在252，净利28 million，现在20个 million ，YOY 掉27%，QOQ 掉21%，OK 啦，我不是很差啦，哦，他收入还是 OK 啦，哦 ，OK。然后 OK 啦，哦，他开始哦，开始跌下来了啦，哇，不是很好啦，哦，开始跌下来，这个就不要追了啊，这个。开始做双顶哦，接下来 ，OK。Lenarbi 第二季度净利润因保险服务收入增加而增长一倍以上。第二季度上年935个 million 收入，现在974，净利41个 million 才90个 million OK 啦，啊，上123%，YOYQQ 上0.68%，OK 还不错这个。MNRB 哦 ，MNRB 炒不起哦，它必须创破2.2亿，这个有一个头肩在这边啊，但是它创不破，如果它创破2.34就有机会哦，因为它这边有一个头肩啊，回调后有一个头肩啊 ，OK， 本来是有机会的，但还不讲不能啊，还不是讲完全不能啊，但是它动力暂时少了啦啊 ，OK， 如果它没有跌破这边，暂时也许还可以啦啊。如果没有跌破这个啊，2.06啊，也许还可以啦。跌破你要小心啦，但是它已经炒了很高了啦哈，这些很可能差不多到顶的了啊，差不多到顶了。这个65.9。波音公司报告因罢工和国防合同问题损失62亿美元。
Natural Healthcare 公布 IPO 招股说明书，募资3916万令吉，发行价为每股25仙。EDF 马来西亚消费领域有望在2025年预算的支持措施下实现增长。看好巴迪尼、Aeon 还有这个FNN 哦 ，FNN 跟Aeon QL 都没有这样好哦，但是 neutral 了，调去 neutral 了哦，我们看看啊 ，Aeon。Aeon 它有给1.48了，现在也差不多1.15亿啊，是没有哪里没有什么机会暂时吃了。你看 FNN 它给37啊，FNN OK 开始突破，也许还有机会跑了这个了啊，哦，但是 OK 了，但是蛮高下啊，希望它继续再跑了啊 ，FNN 你要小心了啊 ，FNN 啊你要小心了。哦，如果跌破这边你要小心啊，如果跌破这个29.84你要小心啊 OK 由于管理费用增加 Luxtim 第三季度净利润下降 26%， 第三季度165个 million 现在19亿收入 OK 啦，哦有增，净利是1个 million 掉到 6.7，YOY 掉了26%，QQ 掉了45%。Lux Chemical 记得点一点再分享留言啊。哦 ，Lux Chemical 还暂时还在跌啦，啊跌到滴滴再去玩啦啊 ，OK 还在跌 ，OK。也点一点再分享留言啊，恒源38 ECB 反看恒源。今天马股也是啊，看到有点想睡觉了。恒源 OK 恒源有点小反弹了，唉，这个啊。还是很难讲它到底能不能去啊，因为啊它这个回调之后它也不是很强，看上四小时看什么，看不到它飞，看不到它很强了 OK， 有一点反弹了今天啦，58线啊，收或者收一点看看有没有打的，有没有以色列的反击是怎么样的 OK 啦啊 OK， 它有一点反弹症状啦 OK， 它有一个这样子上升趋势啊，你这样子画一条线呐、啊，啊，它跌破这条线你要小心了啊，它跌出这条线就短期了，啊，这条线暂时，赛帕今年很强啊，赛帕，哦，赛帕很强哦，我没有想到它这样强哦，它这个三角形掉下来，我应该会掉得更远了，但是它应该有大项目了啊 ，OK。塞帕，我看我要画过了，看到塞帕，看它的走势是怎么，这边的，可以了，哦，它有一个大的阻力在这边呐 ，OK， 我看它的模式改掉了，这样子了 ，OK， 它大的阻力在这边，它红色动力有来超买了。哦，它大的阻力在这边9.99块，它冲破9.5块，可能它就还有能力飞啊。OK， 赛帕可以看一下这个了啊，它的量3个 million 接到14个 million 啊，这个可能有东西啊，有机会跑啊这个。OK， 这个你要小心看。OK， 止损在这边啊。OK， 止损在这边，63件啊。OK， 止损在63件。ECB。GCB 哦 ，GCB 不好啦，还在跌。还有一个珠链，珠链还在跌。哎，怎么珠链还会走上来呢？哼 ，sorry 啊，看出来不要急。不要急。我要急也是跌到蛮孤立了，这个暂时也是不是很好去追了。哦，呢，它有一个这样子嘛，哦，继续再跑也许啦，啊，也许可以啊，主力很远呐、啊，
它阻力很远啊，这个啊，这个暂时不是讲好了。哦，我怕它冲到来这边就没有力了啊，冲到来这个啊，冲到来这边一点湿气，这边就怕它没有力了啊。OK 了，好了，今天讲到这边先了。OK， 我们明天继续再谈，拜拜。